德国收割向日葵动作丝滑，节奏感爆棚，1小时收割150亩，上千亩地几天搞定。在欧洲，瓜子也算得上是他们喜爱的零食之一。本着有市场就有需求的原则，所以就有德国人拿出上千亩地做向日葵种植园。画面里这个大型机械就是德国制造的大型联合收割机。所谓联合收割机，并不是只能收割某一种作物，而是可以通过部分零件的组装收割大多数作物。比如这台收割机前面安装的就是用来专门收割向日葵的割台，宽度达到了9米。工作时，割台前像大梳子一样的东西会把向日葵通过旋转螺旋输送进机器的进料口，然后经过脱粒除杂等工序，将留下的瓜子送到上方的料仓中，杂物则是直接还田。可以看到，收割出来的瓜子挺干净的，这样的瓜子直接打包就可以送去给仓鼠、鸽子食用了。如果是贩卖给人吃的零食瓜子，则是还要进入工厂进行多次调味和加工才可以出售。用这个机器收割瓜子，平均1小时能够收割150亩地的向日葵，产出45吨瓜子。那么，各位觉得这个效率如何呢？